Stable Diffusion 的母公司 Stability AI 上周发布了一个可以使用文字生成音乐的 AI 工具，叫做 Stable Audio。只需要输入一行文字就能生成你想要的音乐。目前只支持纯音乐，比如交响乐、单音乐器演奏、电子合成乐或者简短的音效。先来看几段我做的效果演示。这个是生成音乐的网页界面，设计非常简洁。在左上角用文字描述你想要的音乐，提示词写法跟 AI 绘图比较像，输入单词或短句，用逗号隔开。目前只有一个默认模型 Duration， 这里可以设定音乐长度。免费用户的单首曲子最长可以到45秒，如果你升级到 Pro 版本的付费账户，最长可生成1分半的音乐。假如你只是为了生成一个特定的音效，尽量把时长设定的短一些。写好提示词并且设定好时长之后，点击选框右下角的箭头，一般能在20秒左右生成完毕。免费用户只能下载 MP3 格式的文件，无损的 WAV 格式需要升级账户。顺带一提，给的 MP3 文件比特率非常低，只有 124K， 你可能需要对它做一些修复处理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提示词的写法和技巧。参照官方的用户指南，他们给出了一些技巧。首先，尝试在提示词中加入更多的细节，比如音乐流派、描述性的短语、乐器和情绪。参考这个示例中的关键词，表音乐流派的词有原声带、打击乐、弦乐。描述性的短语有电影、狂野西部、正午枪战、马、动作场面。乐器包含吉他、贝斯、定音鼓。情绪是紧张、高潮、忧郁。第二个是将音乐术语跟特定的情绪相结合，比如动感且欢快，有韵律感且悲伤。第三个是在乐器前面加上形容词，比如舒适的吉他、低沉的钢琴。最后是为音乐设置节拍，当然这是一个可选项，只有在你需要指定的节拍时才写，比如慢节奏的80bpm， 快节奏的160bpm。不同的写法可以参照指南中的 prompt 示例。总体来说，需要一定的英语水平，而且对音乐术语有一定的了解，比如不同的音乐流派、乐器、特定年代的音乐风格，以及不同乐器在什么节拍下的效果最合适。这个指南仅做参考，不用拘泥于这些标准的写法。你也可以尝试一些非常简短的提示，在多次生成的结果中找到自己喜欢的。随机性非常强，每一次的结果都不同。Stable Audio 的模型是由几个不同的部分组成的潜在扩散模型。它的生成原理跟 Stable Diffusion 这样的 AI 绘图工具很像，在训练音频中添加高斯噪声，再通过文本编码器将相关单词跟训练数据中的声音相关联，最后还原出文本对应的音频结果。他们的训练数据全部来自一个叫 AudioSparks 的音频库网站，包含了超过80万个音频文件，19500小时的音频时长。免费用户每个月只能生成20首曲子，单曲最大时长45秒，并且无法作为商用。付费用户$12一个月，每个月可以生成500首曲子，单曲最大时长延长到1分半，可以作为商用。Stable Audio 暂时没有发布任何开源模型和训练代码，但是根据官网的公告，他们未来应该是会把模型开源。用户可以像 Stable Diffusion 一样，使用自己的训练数据对模型进行微调。例如，你可以把巴赫所有的曲子喂给 AI， 专门来生成这种风格的古典音乐；把汉斯季默的曲子喂给 AI， 专门生成电影配乐。视频的最后说一个文本生成音乐的开源项目，叫做 Refusion， 名字取自 Riff 加 Diffusion，
跟 Stability AI 没什么关系，是由2位 AI 爱好者基于 Stable Diffusion 的 1.5 模型制作的一个音频生成模型。我们尝试将 Stable Audio 中所用的提示词直接粘贴过来，看看它的效果。生成的效果个人觉得也很不错。2位作者对 Stable Diffusion 的 1.5 模型进行了微调，使它能够根据文本生成对应的音乐频谱图像，再使用 Torch Audio Transformers 这个模块对音频进行转换和处理，通过改变图像的种子，可以生成无穷多的音频变体。这会有点类似于 NASA 做的一个宇宙图像音频化项目。接下来看一段 NASA 的图像转音频演示。所有的链接我都会贴在视频下方，感兴趣的朋友快去尝试吧。下期见喽，拜拜。